了，那 OK， 那时间看起来差不多了，那我们就直接来开机看看到底会发生什么事嘞？是按一下吗？还是按着？哇塞，太酷炫了吧！烟雾弥漫，哇塞，太帅了吧！OK， 所以刚刚那样子直接喷的感觉跟 OK， 所以刚刚那样子直接喷的感觉跟这种烟罐喷的感觉就很像，就是然后让它停留在空中，然后薄薄的一层，让它看起来朦胧的感觉。但是如果我们加了其他的配件呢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放外面就好了。What the fuck？ 软管，放管子里。这个看起来就比较集中了，因为我们有这个管子的辅助，让它就是烟雾比较集中，好像可以停留在什么东西上面一点点。那怎么了？Double click to use. OK， 所以要按两下来，难怪都出不来，要按两下。哦。哇塞，就比较集中啦，你看，你可以让它停留在某一个物体上面久一点，看起来有点像微微的，有点像干冰的感觉吧。看起来超帅，我整个桌子在冒烟。所以我猜这个，所以这个90度跟这个直的理论上应该是一样的，应该是没有什么太大差别，只是来辅助你放到物体上面的方式而已。对，没错，就是直的90度用起来是一样的效果。那我们来加上这个神奇的好像高压喷射的管子，看看到底会发生什么事。哇塞哇塞！它看起来就像冒烟一样，好吧，这个看起来比较像冒烟。哇塞，我现在整个房间都是烟，呜，这样看起来像。OK， 所以加上这个高压管子，看起来就像冒烟，看起来像。冒烟状态就是雾比较薄啦，它直接出来就已经比较薄了，因为它是一个有点像集中的东西。
再玩最后一个这个神奇的像麦克风的东西。我们最后再玩一下这个像麦克风的东西，这看起来很神奇。哇塞，这个又更浓了，这个真的像干冰的样子吧？它看它已经停留在我桌子上了，超帅，超帅，怎么那么帅？太好玩了吧？怎么那么好玩？最后还有一个软管的部分，那我不确定软管到底有什么差别。那最后还有一个软管的部分，我们来试试看到底长怎么样。好吧，那就是跟刚刚那个管子一样，反正就是有软管，然后有硬管啊，硬管有直的跟90度的，让你选择，那就是看你喜欢哪一种，但喷出来效果一样。就理论上有三种效果，就是一个是直接喷出来，它很散，就很适合就是填充整个空间，那就有点像取代烟罐的概念。那如果装管子的部分呢，就是让它更集中，让它有点控制你的方向，那软管也比较好去控制你的方向，不用整台这样挥来挥去，比较方便啦。那第三种呢，就是加上这个，有点像麦克风，有点像集中的，做起来有点像干冰，就主要这三种效果，那就是有三种效果啦。比起烟罐，这只有一种效果，然后就是放在空气中，嗯，这还蛮好玩的，真的是蛮好玩的。所以理论上这样子，喷完之后，你就要去散它，然后让它停留在空气中，就会呈现一种朦胧的幻觉。那你的光啊，有光的地方就会看起来很梦幻，那或者是有光源的地方，像是这样子，应该就会这样散开来的感觉，效果就会不太一样。反正就是说烟雾机啦，那我觉得还蛮特别。那唯一的缺点，我觉得的缺点啊，就是不能换电池，那它也不能边插电边使用，所以你一定要充完电拔起来才能用。那如果没电了，你就没有办法插着继续用，你一定要去哦充电，然后再回来用，稍微有点麻烦的地方，但是就看你怎么使用它啦。对啊，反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神奇的 Let's Go Smoke S 烟雾机的开箱分享影片。当然喜欢这影片，按赞，订阅频道，可以看更多的相关影片。这里有一个全部是开箱影片 Playlist。Make sure you check it out. 还有一些摄影器材啦。Yeah. My name is Kai Yuan. I will see you guys next time. Bye bye.